好，我是瑶瑶，今天为大家带来这部超级无敌炸裂的作品。因为最近我突发奇想，如果在美甲上面安装 LED 灯，那会是什么效果？尤其是去蹦迪的时候，岂不是闪爆全场？哇哦，好闪好闪！现在我们就一起来做这部超级酷炫的赛博朋克美甲吧。首先给大家介绍今天要用到的第一个重要材料就是这个迷你的 LED 灯，第二个重要材料就是2部废旧的手机。没错的，家人们，我又来拆手机了。今天我们要走一个酷酷的赛博朋克风格，所以必须要用一些不寻常的材料，像手机零件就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。而且诺基亚的这个按钮真的是绝了，让我灵感爆棚。还有这种细小的零件我最喜欢了，科技感满满。这是坏掉的数据线，把它拆开，里面这个颜色非常好看，利用起来。今天要用到的甲型是5厘米长方形水管，因为我们贴的东西比较大，所以这个甲型是最合适的。现在我在做基础打底的步骤，挑了几个手指头做银色，挑了几个手指头做透明渐变。接下来我们把所有零件搭配摆放上去。银色背景的我全部用来贴手机按钮，就像一个美甲版的银色诺基亚。贴上小灯，搭配彩色电线。蓝色的电线我把它卷成一个蚊香的形状，这样搭配起来非常有趣。后面我还会用到缝隙的地方，可以搭配小螺丝零件或者银色半圆做点缀。电路板的颜色也非常好看，把它剪细以后再贴上去，然后再根据情况去补充旁边的细节。现在我用到的是银色钢丝来卷几盘蚊香。这样大小不同的分布有一种很抽象的美感。为了看上去不单调，我在小球球上面点缀了好看的颜色。接着继续贴按钮。顶部呢，我把电线剪成一小段贴上去，有点像甜甜圈上面撒的糖。小拇指的亮点呢，就是我把蓝色的电线随意的缠绕了上去，有一种给美甲通了电的感觉。这盘美甲就做好了，同样的思路做好了另一只手。其中我最喜欢的是这颗指甲，它很像行星的感觉，黄眼间仿佛它还在旋转。然后用刀边胶牢固缝隙，涂上封层就做好了。让我们一起来感受一下它的震撼。哎，我怎么像个 DJ？看到这里，我想很多姐妹都很好奇，这个灯发光的原理究竟是什么？它是一个磁铁感应的原理，磁铁一靠近它就亮了，然后再碰一下它就熄灭了，非常简单，非常有意思。而且这个灯里面的电池是可以更换的，如果它不闪了，我们就换一颗电池，完美。现在我要带上整条街最耀眼的美甲去蹦迪，视频里最好不要忘了给月姐把场子扎起。